这些天，我一直在想，是不是如果我也灰飞烟灭了，就能找到你了？但是我又怕，我会不会就不记得你了？ 所以我还是不要灰飞烟灭的好，这样我至少能看见你在我面前，对着我笑，这样真好，这样真好。 起来，夜华死了，你就活不下去了吗？你都活了这么大岁数了，生离死别，难道你还看不开吗？不是看不开，是我不知道怎么看开。 四哥，你知道吗？那天我喝醉，打碎了解剖灯，我一瞬间想起了300年前那些事情。当时我脑子里全都是烟华的不好，完全记不住他对我的好。 现在夜华不在，我脑中一日一日闪过的，全是他对我的好。那便不要再去想。四哥，你知道吗？ 那日离京来青丘寻我，我骂他骂得振振有词。我说你这个人，终其一生都在追寻你得不到的东西，得到了就不懂得珍惜。 何尝不是？夜华不在，我才知道，没有他，我真的活不下去。爸，你先回去歇着吧。 清风明月，在似曾相识。
世界，顾盼流连。亲亲，快与我说说你昨日看的喜闻画布。我和那人偶在凡间真的没有什么，我只是让他照顾生病的母亲。嗯，那人偶是素锦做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芊芊，虽然我与素锦自幼一起长大，但我仅是将他看作我案头上的亮笔架子，连他的眉眼都没有仔细瞧过。他要嫁给谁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更别说因为他而情伤，才转而去喜欢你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说的我都信。梦醒。前有九月初二真是个好日子，温热人在心底蔓延。可惜我们错过，混沌流年，谁忘了誓言，一半苦涩一半情深。只要你在就好，跟你在一起什么日子都是好日子。你将我绑在锦秋锁中，可以吗？你爹娘说我们没有成亲，所以你的尸首也不能留给我。也不知道这衣冠冢有没有用，能不能让你听见我说话。我今夜梦到你，活着的时候没两样，还能跟我说说话，我觉得这样真的很好。你若是有空，便常来我梦中走一走吧，陪我说说话，下下棋。